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事政做回来，我是主持人蔡小君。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要带大家来深入了解我们的暖暖区。我们不只要看暖暖区的特色及人文风情，还要再看看在这一次疫情当中，暖暖区的基础防疫措施做得怎么样呢？要带大家来深入了解，为您邀请三位来宾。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暖暖区公所秘书赵明华，赵秘书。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秘书好。第二位呢是我们暖暖区过港里里长陈清池，陈里长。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里长好。第三位呢是我们暖暖区暖东里里长林万，林家万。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里长好，阿万里长好。好，我们刚刚说到我们的区公所，区公所呢可说是我们地方上的土地公，什么疑难杂症找他们就对了。看地方服务做得好不好呢，我们就从这一次施打疫苗可以看出来，一块来看看。画面上是暖暖区的疫苗施打点定祥里民活动中心，市长林佑昌特别到现场与长辈们互动，了解施打状况。这些80岁的长辈认为市政府的安排很好，打疫苗不用等很久，感谢市府防疫团队的用心。大家健康平安比较重要。我们很多长者在基隆打疫苗，大家都觉得很惊讶，因为看到电视都觉得要等2-3个小时，结果没有想到来基隆2分钟就打完了，然后休息个15分钟就可以离开，那大家都觉得很不可思议。把疫苗的施打的意愿书跟评估书，我们事先随着里长送到家户去，那他可以事先填写好，填写好来到这个地方之后，我们工作人员只要确认格式完整，有签名，资料也完整，然后就可以把资料收起来。这是跟其他县市很大不同的地方，也是在基隆施打的速度可以那么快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因为我们把前置作业的部分都已经在家里面都已经事先把它完成好，所以长辈来到这边一坐下去马上施打，他觉得怎么速度那么快是大家觉得都反应很好，然后也蛮惊讶速度怎么可以那么快。这个速度真的很快，而且施打效率很好，可以看到我们地方服务做得非常的彻底哦。所以碰到这一次的新冠疫情，区公所还有地方民代真的是非常的重要，因为他们要掌握所有最新的疫情发展，才能做出正确的服务跟防疫。我们就要请教我们的秘书了，区公所在防疫上呢做了非常多很有意义的事情。从5月11号我们疫情爆发第二次二级警戒以后，那我们配合中央防疫指挥中心还有市政府相关的一些做法，我们区公所也马上启动里民的系统。那有关于相关的作为的部分，那包括我们里民活动中心都暂停对外来开放，那另外关怀据点也暂停来运作，还有图书馆也暂停开放，那另外调解相关的调解业务的部分也暂停，这个主要是为了保护我们所有的民众有相关的情绪感染。那另外各里民活动中心除了停止对外来开放以外，我们也全面消毒，也全面消毒。那另外配合市政府所谓宣导我们市民勤洗手来赴台湾这种相关的作为，我们也配合来宣导。那另外有关那个10连制的部分，这个部分我们借这个机会特别感谢我们暖暖区所有的里长跟邻长，因为10连制的这个部分我们在一天就分发到所有的民众的家户，让我们所有的人员都知道市政府相关的防疫的宣导。那另外在5月19号疫情更严峻了，提升到3级警戒了以后，那我们配合市政府相关的作为，有关于市场的出入的管制的，那另外还有篮球场的封闭的，那另外我们有针对全暖暖的135个公寓大厦，我们用电话联系的方式也请他们全部来配合实施相关的所谓的10连制。那另外有关于
暖暖区啦，还有我们店内地区相关的一些商家跟店铺，我们是逐一派员到现场，哦，请他们配合。除了十连制以外，也避免群聚的感染。那另外有一些比较容易群聚的地点，包括市场啦、公庙啦、早起会啦，还有相关的运动公园等等。好，这个部分我们区公所的同仁，还有我们所有李领长，都当作第一线的。如果有发现的话，就你只会跟他们劝导。那期间当然有发生一些意外，比如说我们有市民透过 FB， 有反映说计程车招呼站呐，有那个计程车司机随地吐痰呐。那另外也有市民在用1999市民专线在反映哈，所以说好像庙里面有群聚的。那如果有接收到这相关的讯息，我们区公所同仁都第一线，会马上出动到现场给他们劝导。好，那这个部分，除了这些作为以外，我们所有民众大概最关心的就是最近我们在打疫苗的部分哈，在6月15号、16号的部分，我们暖暖区85岁以上的长者啊，总共有施打了392人次。那另外在6月19号、20号，针对80岁以上的长者，我们总共打了270人次。那这两个梯次，有一些老人家他不方便到现场去施打的，那有叫计程车的服务。那个这个部分也感谢里长的协助哈，我们总共有服务了111人次。那另外还有一些比较特殊的，也就是他连坐计程车都没办法坐的，哦，这个部分总共有23人次，这是属于那种长期卧床的，哦，这些长者，那如果家属有需要的话，我们是配合到家里来施种，哦，来施打相关的疫苗。那从今天到明天，我们会暖暖区会开始施打75岁以上的长者，那这部分我们预计大概会有807人次，会有807人次。那另外可能我们相关的市民会比较重视的有关防疫补助的部分哈，就我们区公所的业务，区公所业务的部分，我们主要是针对我们现在区公所经列册的所谓的8大弱势的族群，像比如说中低收入户啦，还有一些老人啦，还有一些身心障碍者，这所谓的8大类的部分哈，所有的民众都不用提出申请，直接由我们区公所来依照系统调查，然后如果说你符合资格的话，从5月到7月，每个月补助1500块，那也就是说每个人最多可以补助4500块。那已经核定的部分，我们区公所大概在6月4号的部分，啊，这部分已经有入账了。所以我们相关的民众，如果跟你权益有关系的，可以借这个机会去了解，看看有没有入账，没有的话再跟我们区公所来做一个反应。那另外有关于卫福部的所谓的全民纾困。防疫纾困的部分哈，这个部分我们区公所民众是向卫福部来申请，但是审核跟认定是由区公所来办理。那这个部分我们估计哈，大概到今天为止应该会完成100多件。那后续的部分我们会再来积极来努力，尽速哈把相关可以纾困的对象哈提供给他们更好的服务。哇，所以区公所真的做好多事哦，从要那个管控这个公共场所要消毒，然后还要通知家家户户，另外还要再施打疫苗的那个名册，通通都要到家里去。然后另外还有23人次，刚刚听到的是没有办法到现场来施打疫苗的，所以你们也会提供这样的服务，帮他们提出申请。那最后就是大家很关心的，就是纾困方案，其实有问题都可以问我们区公所。刚刚听到的就是6月4号已经就开始了，发发8大族群的一些补助，4500块都已经开始发，所以要提醒大家，如果还没有到你的账户内的话，可以去再提出跟区公所方面来提出申请。那我们当然知道区公所做很多努力，我们地方的里长也做了很多，像刚才说到的那个计程车专送服务，我们要请我们的阿万里长、我们的嘉万里长先来跟我们说说看，其实，在暖冬地区，大家都在山上嘛，其实要到暖暖区来施打疫苗真的比较不方便，你们都怎么做呢？接到公所的那个疫苗通知单以后，我就分发到各户，再顺便询问他，你要去打这个疫苗，车辆哦，厝的人有是唔是有法度来接送安尼？那甲厝的人哦，无法度来接送，我会当哦，恁再来去打这疫苗安尼，
有人就讲啊，免啦，阮后生诶，阮在啦，阮迄落吼，啊有几落个吼，啊迄落后生爱上班啦，甲啊，我著拢按再去住，啊，搁按再多等下安尼吼。哇，所以可以看到里长真的服务做的措施，就打电话去家家户户问，有需要的话，里长就亲自就进行服务了。對對對，那我们过港里里长、清池里长这里呢？我接到公所的通知单哦，我非常感谢公所，他们帮我安排了一辆公车。我们人很多，我们85岁上的长辈呢，80几个。哇！啊，80岁以上的90几个。那么我就通知单一一送到他们手中，问他们尽量鼓励他们的小孩子载他们去。啊，如果小孩子要上班，我就叫他们下到公车站来候车。过港有5个公车站，我叫他们8:20都在公车站等。啊，我从公车站头呢带着公车哈，一直直接从过港头接到过港尾，再到这个定江里面，我都会打预防针。我这个施打率蛮高的，我都大多6-7成有哈。哇，真的好好感谢里长，里长直接拜托那个家长的家中长辈的小孩，如果不行的话，就请他们直接到公车站牌，然后直接用公车把他们载到施打的地点，真的非常的有效率哦。好，那说到暖暖区，就是这么充满人情味的地方。那暖暖区好山好水很多，有什么样的人文特色呢？我们要请秘书带大家深入来了解了。那其实说到暖暖的话，我们所有的民众应该印象最深刻的一个特色哈，就是我们基隆河的湖穴。那这个湖穴哈，应该算是我们全国啊，不应该说是全世界哈，湖穴最密集的区域就在我们基隆暖江桥下的暖江湖穴哈。啊，湖穴这个部分，等一下由我们在地的土地公，我们陈局长来跟各位做一个介绍。那另外好山好水的部分哈，暖冬峡谷，好，这个是我们暖暖最有特色的一个地方哈。这个在我们暖暖的东边哈，跟石门寮一山之隔的，有一个所谓的峡谷，就是我们所谓暖冬峡谷。那这个峡谷里面有很多很奇怪的石头林立啦，还有一些洞穴啦，啊，包括蝙蝠聚居，所以我们一般在地都称它叫做蝙蝠洞，然后我们的蝙蝠洞啊。啊，这个部分等一下请我们在地的我们土地公，我们林家万林地长来跟各位做一个介绍哈。啊，其实我们暖暖这个地名哈，其实也很好玩。暖暖的是依照我们平埔族那个叫娜娜社音，那个娜娜谐音叫做暖暖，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在暖暖区才叫暖暖。那其实暖暖它是位处于我们基隆市的南边哈，它东边是跟对方交界，然后南边的话是跟石门寮啦、平溪啦，那西边就是跟七堵可以到通到汐止，那北边就是我们仁爱跟安德来毗邻。那原则上，在我们应该基隆人都有听过一句很古老的谚语吼，给人逢刚靠，暖暖追得讨。那这个部分会变成一个谚语吼，大家都知道，变成谚语就表示当初应该是很重大的建设，所以才有这个谚语流传下来。那所谓的暖暖追得讨吼，其实应该说在1899年的时候吼，我们暖暖净水厂成立了以后，那因为它的水质提高了，现在治疗水很普遍。可是当初是并不是很普遍的，啊，所以就是因为暖暖净水塘它成功了以后，提供给我们一些船家相当多的一些水源，那这些水源的品质蛮高的，啊，因为有到各国哈，各国船家也有得到信任，所以它最后提供给我们基隆港往来的船只，而基隆港也是因为哈这个高品质的水质，那吸引我们很多的商家都到基隆来投资。所以基隆港当初一成立的时候，就成为当时哈我们全世界排名第3的港口。啊，这个所谓的互补的作用，因为基隆港它本身发展了以后，那我们暖暖人口也越来越多。那越来越多以后，很多所谓的工业啊、民生需要的用水又开始出现。所以在1926年的时候，我们暖暖就建造了一个所谓的稀释水库。这个稀释水库应该也是我们全台湾哈第一个提供民生用水的水库，好，所以这个部分也是因此而来。那在暖暖净水厂的部分哈，现在暖暖净水厂还在，它有大概100多年的建筑的历史了。你说那个八角亭吗？对，因为它八角亭啊，还有半步间呐，它里面有一些红砖跟混凝土一些建造的东西哦，看起来蛮典雅的。那所以在我们前一段时间，基隆文化局也把它判定为是我们基隆市依照文化历史保存法
相关法令的规定，把它定位为所谓的文化的古迹。那这个部分是继我们基隆先动员以后第二个地方的一个文化景观，所以借这个机会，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到我们暖暖来参观。那另外除此以外，刚刚我们交通局长所提到的基福公路，其实基福公路它本身是配合当初是配合合适的，所以辟建了一个相关的一个道路，但是各位应该都知道合适起起落落，所以我们这条基福公路命运多舛，它大概也是很曲折离奇，从1994年辟建到2014年，整整20年才辟建完成。它虽然说过程很坎坷，可是它效益很大，它的效益真的很大。从基福公路它有分好几个路段，从暖暖到芙蓉，中间有比如说我们暖暖到十分啊，十分到双溪啊，双溪到芙蓉，那这个相关的路段跟景点，其实它有一些景点也相当的多。我们大家都知道，像屏西的煤矿博物馆，还有什么石门寮瀑布啦、淡南古道啦，还有一些所谓的那个老街啦，那芙蓉海水浴场，那衔接可以到头城啦、礁溪啦、宜兰等等，这是一个蛮有名的一个旅游的路线，所以这个部分基福公路给我们暖暖也带来蛮大的一些交通的便利。那另外说到暖暖，其实我们大家都耳熟能详，蛮有特色，应该是我们所谓的暖暖的清水公园。暖暖清水公园大概是已经列名我们全台10大免费的一个旅游的景点。那以我们基隆来讲，最大最好玩，而且还免费。最重要它是免费，所以我们基隆应该都只要一到夏天，就知道暖暖所谓的清水公园是我们小朋友最喜欢的地方。那所以我们每年都会规划相关系列的亲子旅游跟一些亲子的活动。那今年呢？今年我们本来已经有规划了，从7月3号到8月29号，一系列相关的活动都已经准备好了。但是因为疫情严峻的关系，可能跟各位说一声抱歉，可能我们会暂停。这明年见之类的。但是没有关系。如果说有持续注意的，我们所有的民众继续给我们关注，我们会再继续努力。我们会再继续努力。那另外除了暖暖清水公园以外，在清水公园的周遭也有一些很好玩的景点，包括那个暖心公园啊。暖心公园它是我们用内政部的一些补助款，补助了700万吧，在我们108年已经启用了。里面有3个新型的地标，那这个部分吸引我们在地很多的年轻人啊，包括一些情侣跟一些新人去那边打卡啊，所以那个地方现在也算是我们一个热门的景点。那除了这个以外在西势水库周遭衔接清水公园的部分还有一个蛮有特色的庙宇，那是在地的都知道双生土地公庙，这个应该全台唯一啦，应该算是全台唯一。这个也是在辟建西势水库的时候，当初西势水库西势溪的上游有一些民众迁移到所谓的东西势交界的时候，那东势溪跟西势溪两边的民众结合，那两边的土地公也结合，结合不是这么简单，他们现场是有把杯以后两位土地公都同意了，所以里面真的有两尊土地公，东势溪的土地公也真的有两个土地公跟西势溪的土地公，所以应该算是全台唯一的我们双生土地公庙，双生土地公庙。那除了这个以外，那我们暖暖人蛮在意的一个运动设施的地方，就是我们暖暖运动公园。这个应该全基隆最多元化的一个运动公园。里面现在107年的时候，我们有跟中央争取了1600万的补助。那现在如果各位到现场看的话，它最醒目的，它就是有一个3色的红黄蓝的 PU 跑道，这一进去就看到。这个大概是我们使用率最高的。那除了这个以外，里面还有所谓的亲子游乐的专区啦，还有垒球场、网球场、篮球场，还有甚至滑草场、滑冰场都有。所以应该算是我们基隆一个最多元的运动设施的场地。那另外在我们地内社区，我们也有辟建的，也是跟一样跟中央的体育署，争取1600万，在106年的时候辟建完成一个地内的风雨球场。那这个风雨球场，我们全基隆总共有3座，一个在安乐区的三民里，一个是在刚刚完成在我们信义的孝忠的深美国小，那另外就是我们这个地内15号公园。可是我们地内15号公园是最大的，它里面可以完成的设施有
一座全场的篮球场，还有三场半场的斗牛场。那完成了以后，有很多类似的体育活动啦、相关的一些文化导览啦、包括音乐会啦，通通都在这里申请来举办。我们去年好像在店内地区就办了一个中秋节的音乐晚会，也是在十五号球场里面。那这个球场还有一个特色，我们倡导夜间使用者付费的原则，所以全基隆第一个建制的悠游卡收费的装置就是在这里。我们用悠游卡的方式，你晚上如果要使用的话，当然需要电嘛。那你电的话，你用刷卡的方式，30分钟10块钱，好，最晚可以使用到10点。所以这个也应该也是我们暖暖的一个创举。就每个篮球框就10块，就对，30分钟。篮球场，篮球场，不是篮球框。好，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我们的一大特色了。那除了这个以外，相关的有一些刚刚所讲的暖冬峡谷里面，其实还有一个蛮有名的拉波波村啊。拉波波村它其实是中央跟民间来结合，用 ROT 的方式。那我们好像基隆市政府出资1800万。那民间出资1200万，总共花费了3000万，做一个所谓的游学跟童军的一个生态游学中心。那拉波波村它里面大概有20几顶的高级的神殿帐，那个是大概露营的专业人士最喜欢的地方。那这个部分等一下由我们林理事长的各位做一个补充的说明。以上是简单跟各位介绍，但如果说还有想要知道暖暖在地的其他特色，欢迎跟我们洽询，或者是登录我们区公所的网站，我们会给各位提供最好的说明。说到暖暖，我都会想到梁静茹那首歌《暖暖》，大家有机会再去听一听，真的是会让人家很温暖的感觉。我知道暖暖火车站就是在放这一首曲子嘛，对不对？对，没错。就一直在放这首曲子，他就在那边取景的。对，就在那边取景，然后让大家可以感受到，哇，原来这首歌那时候就给人家这样的感觉，就是我们暖暖的地方。那刚刚说到，其实暖暖有一个很棒的，就是我们的基隆湖穴地形，它里面湖穴。它产的是黄蜡石，黄蜡石的珍贵哦，大家都知道。那，基隆市政府就很用心哦，他们就把那个宿舍改造成黄蜡石博物馆，是崭新的文化据点。然后在这里呢，你可以看到很多珍藏，珍贵的收藏，让大家可以了解这个黄蜡石的由来。我们一块来看看。之下，我们一起倒数，5、4、3、2、1。黄蜡石文化馆，请用点雷欢迎欢迎。基隆河全长多长？96公里。最精彩的就在我们基隆河中段，就在这个地方。而全台湾的黄蜡石的生产在哪里才有？也是基隆河。黄蜡石文化馆终于启用了。那未来我们当然是希望以这个地方为一个基础跟核心，向上的话，2楼、3楼、4楼能够做进一步的一个整理跟运用。那另外就是基隆河周边，跟这个黄蜡石文化馆。有非常好很多的一个连结，比如说像我们基隆河岸的一个步道啊，还有这个湖穴的一个地质的一个景观，甚至包括我们的暖暖的一个老街啦、等等，其实都可以串联起来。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是一个刚开始而已啊，需要更多人大家一起来参与跟关心，实在是让人家非常非常的感动。那我们这里有很一个亮眼的一个黄蜡石馆，能够供给我们这些来享用的这些民众。今天真的是非常开心，可以来，这个只是一个起点，那未来的经营上就有劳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一起来做经营。可以看到我们黄蜡石博物馆就在我们的过岗里，这里真的很厉害，因为他们把荒地变成自然生态的教室，而且里呢还有跟社区发展协会互相合作打造幸福安康的生活意向。所以我们就要请教我们的过岗里里长陈清池陈里长来跟大家说故事哦，在蜕变的时光中是怎么样带领民众从旧的文教区步入新的世界呢？过岗跟暖暖之间以前要来往就是得多尊，那时候基隆河水很深，到民国38年产生一个很大的变化，就是国民政府呢，破迁来台湾，
基隆市政府选择过岗里当做机关疏散地，哦，发生震惊啊空气吼，机关要来过岗里吼要办公，所以呢宿舍拢起起，哦，市政府宿舍、经济部总理先生宿舍、住了最新的宿舍，啊个迄个环保局的宿舍、警察宿舍拢起起，所以产生一个文教区，吼，啊人口越来越多。那我民国44年呢，过岗里就是正式成为一个里，哦，那时候銮江桥也建立起来。所以銮江桥是民国44年建立，以后就没有渡船了哈。啊，建立以后机关林立哈，包括有电力公司哈，还有就那个电信局，还有邮局哈。说到电力公司，我们以前的林市长呢，他爸爸就在电力公司服务哦。啊，讲到现在的黄大史博物馆，以前就是市政府的单身宿舍。我们现在副市长以前这罗汉卡还是买去大会在单身宿舍哈。啊，机关建立以后，每有那个新的成立的一个幼稚园，也民国44年成立。44年成立以后，还有暖江国小、暖高、国中都成立以后呢，民国50年当那个省政府呢，把过港当作一个模范社区，哦，我打算来参观，哦，啊，这些示范社区，哦，外靠的人口，哦，愈来愈多，暖江路山顶起厝了，哈，十行也起厝，哈。啊，人侪就产生两个问题出来。第一个问题，食水的问题。阮中路水塔顶头遐无我得食水，啊，伫过江路安尼拍起吼，像那漏水啊，漏到位一户吼，捌甲我讲过吼，因为一支高水吼，捌搞到2000-3000块，足忝的。啊，一直争取要做起水塔，做袂起来吼。啊，我做里长了呢，我拜托两个人，一个叫徐少平徐老师，徐立伟，以前做里委。啊，第二个就是市长李进勇，因两个斗三工之下呢吼，伫阮中也。起一个300栋的水塔，供应阮国中含迄个阮中路人的即个里面来用。我记第一遍交迄个交水钱了吼，迄个阮国中的总部甲我讲，哦，李总，足感谢你的。阮这边交的水吼，像以前吼减了一半。我讲以前我老掉嘛，我需要老足侪条吼，所以迄个水塔对阮中路的人来讲是足重要的吼。啊，所以修缮的问题，人侪无修缮的所在。啊，所以阵呢，拜托你尽量市场咧，伫迄个过江路十巷遐吼，买一块地，迄个地是公园啊预定地，我甲架构起来要去公园吼，啊，加卡十巷迄个落来，加暖中迄个暖中路落来加卡这个公园啊吼，就是叫暖江儿童公园，佮煞咧，佮起一个休闲公园，啊，篮球场吼，啊个吹球场吼，所以当时张通龙市长常来开玩笑，专过江区呢吼，公园啊上济呢吼，5-6个刚好伫过风里过江上济吼。所以我正要讲这个发展协会含一般来讲，发展协会含你吼，会产生这个问题吼。啊，我上任了呢，我把发展协会代志呢，当作我家己的代志。哦，我一直签的主这个发展协会，所以用分那个分分，我们社团拢分吼，啊，里面会等分去用，包括我的办公室，我嘛分去用。哦，我个20几栋的里长呢，我伫里面会等我无办公室，分去用，吼，无办公桌啊嘛无。公共器用，所以我们发展协会就是之间的吼，相处的还不错。对于过港即卖社区的改造吼，伫专线来做出名，但是爱提起一个人叫做曾传明。曾传明呢，伊含伊先生呢吼，叫做唐国才，因伫外国读者回来吼，啊，唐国才牧师因阿伯吼支持迄个主持这个圣光堂浸信会圣光堂，啊，用迄个时间呢吼，伊含伊当时的理事长叫卢爱莲合作。去准备一个经费。阮过港里面会堂有一个特色，边啊有一个广场，广场外口呢，已经起个围墙，只好一个人管。啊，一个人管呢，方用迄个砖啊砌起来。外口看袂到，内底看袂到外口。啊，伊去准备一个经费，叫园艺专家来设计吼，啊，这个墙啊用啊低低啊，啊造型足水个。比如讲外口内底咧活动，外口看会到，啊外口嘛会当内底嘛看到外口。哦，产生安尼变成共鸣效应。啊！咧办活动，足多人来看，啊，足多人来参加，哦，所以这个效果非常好。哦，我发现讲，哦，社区改造原来可以这样走法，吼。啊，这个曾传明牧师因翁阿婆呢，吼，佮含迄个发展台合作，溪西谷，吼，阮过港嘛，一个出名的溪西谷、四谷，哦，一个步道，整片步道，啊，佮去叫迄个赏鸟协会去研究迄台生态，吼，鸟啊偌济，生物偌济，植物偌济，哦，甲阮过港的迄个历史。啊，迄个生态做到足完整的迄个调查吼，好，这点啊足感谢我嘞曾传明牧师吼，伊会当讲阮过港社区改造的先锋啦。啊，所以要感谢就是这个吴立美理事长吼，伊安尼一接任了吼，发扬光大吼，做阮这职工吼，我嘛要感谢，足感谢阮这职工。
啊，咩历史上南征北讨、东征西伐，安尼办活动参加外口比赛，哦，得奖无数。但是其中一个奖，我想感什么？就是民国1802年，因为阮的和平公园呢，经过那里相声了，虽然十二级有来争夺，争夺了呢，但是各所来各一个风采，哇，个音乐海了了，因为迄当时沿山子分红还未用好。啊，所以往那荒芜一地一片啊，荒石头啦，啊，迄个木头啦，啊，砖啊夹啊一堆，啊，伊足巧，我讲我历史叫足巧，伊招迄个林务局来合作，吼，募两三单吼，1802年吼，就甲迄用演绎的方式，做甲迄个和平公园遐上前半段做了作祟的，那就一个公，迄个公园啊，休闲公园作祟的。甲即阵我来经过遐啊，想到迄东西吼，历史另外带这個志工吼。啊，这乡亲吼无怨无悔的付出来，做个遮水的迄个和平公园吼，我足感心的吼。啊，这因为安尼，我嘛得到1802年吼全省的模范社区吼第一名。啊，和平公园呢，前半段做好啊，后半段搁一大个问题，自从和像那里相声台风埔海了吼，一直甲市政府，我经过几个市长呢，李进勇、郭在立、张通荣含林佑昌林市长，这几个市长拜托因甲做。但是呢，风波大，啊，较尾啊呢，会完成，啊，感谢三个人，第一个林市长，哦，啊，第二个就是蔡世英蔡立伟，第三个迄当时的议员林明志林议员，因安怎用的我唔知，反正伊就想办法去甲四合钱哦，偷偷2000多万的经费哦，甲后壁做了作祟的，哦，伊你拄仔行吼，你会感觉哦，真的跟大自然融合为一体呀，吼，啊，所以呢，迄暖暖的人，吼，暖暖里一边的人，北岛一边的人，嗯。风会使是啊，风来运动，唔是讲我过港人人足济，哦，欢迎有机会大家去参观一下，你就知影好到什么程度。啊，迄当时拄啊讲到辐射呢吼，民国90几年阵吼，咱刚要改造以前，有一个台湾会刊啊建议啦吼，我就特别甲建议因，住啊咱刚桥的香槟边啊，做一个观景台，东边可以看到辐射，吼，迄辐射，刚才伫咱刚桥要辐射2000-3000个，足水的。这世界级的，像拄啊必须讲啊，这世界级的诶遗产，文物遗产。啊，西边呢，你啊傍晚去啊看，哦，夕阳西照，照到迄鸡卵河，安尼样个足水的吼。恁有机会吼，了一个时间去啊徛者，徛5分钟就感觉什么叫大自然的美，你就感觉出来吼。啊，迄当时咧做迄个软钢桥的时阵，我就较发现一个问题足重要，就是讲，阮兴隆街，因为刷车车经过，两台刷车进出匝条咧，变人无法度行，哈，人无法度行足危险的。迄当时民国90几年，我就建议讲吼，你要做拢工叫顺道，这爱做这悬臂式步道出来。所以悬臂式步道就是个兴隆街做这步道出来，悬在哪里？悬在基隆河上面哦。啊，这第一行安全，第二骑脚踏车安全。第三呢，你也在大顶头看鸡笼，还有辐射吼，欣赏这世界级的辐射，就一举数得。但是因为经费的关系，吼无法度。啊，讲到这呢，今年要做啊，啊感谢几个人，啊感谢咱市长。啊，感谢咱蔡立伟，因安怎买我唔知啦，反正去甲市迄个中央政府哦，买7500万，啊，7500万来甲迄悬臂式步道要做，当时要做好，明年六月就做好啊，吼，欢迎迄阵是大家来看吼，啊，做好这个步道有啥物好处呢？拄好像我拄好讲的，行人的安全，哈，可以观赏基隆河之外，可以连接到町内吊桥，吼，整个段贯穿到四桥，能贯到中央上去，啊，后面呢可以连接到八堵，吼，八堵路这边可以到7堵哈，到戏子那边去哈。这所以哈，这条足重要哈。你若做好了呢哈，欢迎大家来参观哈。我们贵港呢，这发展到这吼，啊感谢呢，的人足多哈。我来感谢哦，前届的区长哈，林文荣区长，现任的区长，现任的迄个区长哈，蔡春堂区长，因对阮贵港有啥物需要吼，伊拢尽量甲咱斗相共。所以，阮过港的脚步一直无软落来吼，也无进步到吼，含这个时代会当配合。但是呢，啊，佮另外讲一下，感谢一个默默无闻的人，叫做罗国立，我们叫罗伯伯，伊是退伍的老农民，今年94岁。哇！啊，伊每天吼早上起来，他就晚上很早睡觉，结果他睡醒，不管是9点醒，或是晚上10点醒，或是11点醒、12点醒，或是隔天的1点、2点醒。他就赶快下来扫描活动中心旁边那个广场，一扫，唔是一点点、两点点、三四点点，扫到足清气的哦。哦，阮足甘心的哦。啊，他不求什么，啊，叫他下雨天不要扫，他也下来扫。啊，我只有在这个地方呢，利用这个机会呢，感谢他哦。啊，希望他能长命百岁哈。
哇，这感谢的人真的好多，可以看到过港里真的是充满了人情味。刚刚最后里长有讲到，就是让人家非常期待的，就是那个悬臂式的人行步道。那一旦好之后，哎，大家以后真的可以从基隆河头走到基隆河尾，都可以好好来欣赏一下我们中段最漂亮的这些湖穴地形，真的是非常的美丽。那说到暖暖，暖暖真的有非常多的好山好水，它们几乎都是绿地哦。我们要看看这蕴藏历史人文价值，还有交通性很强的，就是我们的淡蓝古道，还有我们的暖冬旧道，带大家来看看。基隆市暖暖地区蕴藏着深厚的历史人文价值与交通性，过往商旅多在暖暖区落脚，沿途经过的暖冬峡谷是淡蓝古道暖冬旧道路程必经景点，现在就带您走一趟，感受百年古道的魅力。抵达暖冬峡谷前，入口处有一个拉波波村，这里以前是基隆市的童子军露营场，现在的园区以南法童话村庄为主题，里面有人字造型屋顶的全白帐篷，还有舒适的大床垫和独立卫浴设备，可以带着餐点到草地上野餐，躺在山林的环抱中，感受到异国旅游的另类风情。接着我们要前进峡谷喽。暖冬峡谷是基隆市第一个实施分级的步道，步道分为一般、健脚和挑战三级。园区步道一条沿峭壁而行，另一条沿溪而行。步道里林木苍苍，小桥流水，景致非常优美。提起淡蓝古道，这可是清代淡水厅到宜兰格马兰厅的主要交通要道。当年所有的商务往来、货物运输都必须经由淡蓝古道来运送，其中淡蓝古道中路就位于基隆市内的路段暖冬旧道，已经有200年历史了。在探访淡蓝古道暖冬旧道途中，还可顺访大金农场，这里有一座蓝染体验教室，可学习蓝染的颜料做法及合成。农场主人王国伟对当地植物生态与人文历史了若指掌，他将自家农田辟建成农场，从事大金的栽培与富裕工作，让游客亲身体验并学习到自然染料的染制过程。为了推广淡蓝古道，深化游客对这一条国家级绿道的认识，基隆市政府观光及城市行销处与福兴宫左下角工作室拉波波村与大金休闲农场签署合作备忘录，成立暖暖区淡蓝资讯站，免费提供到访游客淡蓝古道观光资讯、休息歇脚、补水与洗手间的服务。走一回暖冬峡谷，像是沐浴在森林里，身心都获得大自然的洗涤。在独特的峭壁岩层与溪谷里头，还可循着前人的脚步，感受这200年来淡蓝古道丰富的历史与人文记忆。所以我们刚刚看到的淡蓝古道暖冬旧道，其实在这一整条路上呢，我们还可以去探访茶叶、煤矿还有蓝染。我们要请当地的土地跟我们的阿万里长、嘉万里长来跟大家说故事了。里长想请问一下，里头有很多秘境，对不对？对。好，我们暖冬里哦，暖冬里哦，是咧咱暖暖的东南方啦，阿嘛好做东四溪啊。东四溪的居民哦，早期拢是从事咱这个煤矿、采矿这个行业，啊，差不多90%的里面呐，拢是从事这个行业。大部分是咧扛来做骨头团，啊，那查某的哦，是咧外口啊，到这土堆啊买啦，废土这哦啊，抬下卡啊，土团在筛选的安尼。啊，那少年呢？是拢咧塞一个大路车，就是这台车啦。因为土炭出产出来吼，伊爱运来个暖暖这个火车头，啊是迄阵拢无这个卡车通载，路嘛足细条的，敢那有条轻便车路，哦，啊所以拢用人工的，啊这拢是一挂少年的啦，哦少年囡仔骹手较好嘛，爱对咱遮东势区啊塞来个暖暖。啊，这个扛车，这个塞到顶安来回，一天爱塞几落抓呢？吼，啊，这碳矿
拆久哦，土团拆完去啊，啊，全来没落去啊，啊，没落去在里面哦，啊，大家就失业啊嘞，啊，失业全落来改一挂里面哦，来全来改种这个香菇，哦，当时因为阮这个山区哦，气候真适合这个种香菇，啊，咱种。一个香菇是用这个椴木来栽种的，啊，椴木栽种的香菇真香，哦，啊，真好食。啊，迄阵咱当时咱市农会过来成立一个香菇产销班，哦，甲咱这个市政府这农业局来咱推广安尼。啊，这个香菇种种的，尾啊了后吼，就大量来。外国进口入来，哦，啊，进口入来价钱就变压低落去啊，啊，佮加上咱这个香菇这个木材哦，这椴木哦，起价，啊，在这个商品的咧冲击下哦，啊，全大家无利润啊嘛，啊，全落来改缩一个这个行业，哦，啊，了后就是咱这个政府。咱市政府在咱里内哦，有开发几落真侪个咧旅游这个景点哦，内底有咱这个老寮坑步道啦，哦，啊，甲那个这个矿业园区啦，哦，啊，咱暖冬峡谷啦，啊，董祖军活动中心就整啊这个拉坡坡村啦，啊，佫有这个大青农场。啊，甲这个淡南古道顶，啊，会使讲咱这个暖暖区这个所、这个所在，就是阮这个里内景点同济安尼。哦，啊，即下咱就先来讲这个淡南古，这个讲这个老寮坑这个矿业生态园区这个所在。老寮坑矿场是咧清朝的时阵就来。发现哦，有这个煤土炭，啊，所以大量来这个开垦，啊，嘛是为着要运输骆驼遥远，哦，啊，成本高，啊，所以讲嘛要啊，搁来转落来没落去安尼。啊，如今这个老寮坑哦，这个矿场这个所在哦，怎啊化身为咱这个生态园区啊吼？安区内包含着两条的主要的步道啦，一条就是讲老寮坑这个矿业的历史的步道，啊，以咱这个暖冬产业道路终点吼，伊边啊一两点啊这个入口吼为起点，啊，以这个就是顺咱这个溪涧啊吼，啊来沿路来背对这个。山起去，嘛无讲真悬啦，平平啊安尼。哦，啊，这个步道吼，拢是用木材吼来施造安尼，啊，做了嘛真好行安尼。啊，内底哦有一挂咧，咱的真早期哦，迄个炭矿的遗址啦，吼，伊就讲伊真正的办公厅啦，哦，啊，伊的火鼎啦，哦，伊烟筒啦。啊！伊咧，我伊较早住人居民住的迄石头厝，哦，迄壁新农业地的，哦，较早的耕牛经营真好，一百外年也有啊啦，吼，也都还阁保持袂歹。啊，内底同特别的，就是讲，伊有一个烟筒，下火顶一个烟筒，烟筒咱普通是拢徛的嘛，伊个烟筒是倒的。哦，用石头贴，顺着咱这個山势来贴起去，安尼，处处来贴起去。哦，啊，若讲迄支烟筒，号做多地烟筒安尼，哦，迄支是较特别的。啊，来咱这個步道拢是咧树仔脚，哦，啊，咧行哦，足清凉，真清爽的。啊，你行行哦，咪阁拄着迄条山墘啊，哦，咱即个保育咧，保育做了袂歹，哦，山墘啊，啥物？即台湾南侧啦，啥物哦，拢足济，哦，你随时拢会当看到安尼。啊，佫一条就是讲，一个石文古道，
就是讲咱暖暖这个淡蓝古道暖暖这个支线，吼，按两条来有咧相接安尼，你嘛会当全只这个行行全挖对这个淡蓝古道这个切去安尼。啊，第二点就是讲咱这个暖冬峡谷，暖冬峡谷伊开发就有较早啦，吼。伊阮遐有做石洞坑，吼，伊是一个峡谷，一个溪入去溪仔边，是两边的石坪哦，足悬的，吼，啊内底哦，嘛有一个密波洞，吼，啊个溪仔水哦足清的，吼，你拢会当看到，迄个溪底哦，咱这溪沟啊啦、石板啦，哦足济，哦拢咧溪仔，拢咧看会到安尼，啊你真适合哦。咱这个大大细、大人囡仔啦，拢是真适合来遮迄落热天啊来遮避暑安尼。啊，嘛是足济蝴蝶的，咱这野啊吼，必须坐来当来观赏这个蝴蝶。啊，最近嘛，佫有征收一条吼淡蓝山径，吼会当透对暖冬峡谷遮这停车场。啊，爬起去，起去全坐这里山顶起去，吼，啊，到这个大金农场，啊，过来，过到这个淡蓝古道安尼，啊，第三就讲这个同洲滚动业中心，吼，就是怎啊迄个拉婆婆村，因为有早期。嘛是足济董祖君伫遐受训啊，伫遐迄落，啊某种原因哦，停顿哦，荒废在那边伫遐哦，有一段时间，哦，啊经过咱这个林六昌林市长哦，在去年哦，佮争取一寡经费来征收，啊来怎啊甲民间来发包的民间来经营安尼。哦，伊内底装备哦，诶设备哦，是非常诶先进安尼。伫咱北埔地区哦，会使算讲同好一个农业区安尼。农业嘛，怎个有下有茶通啉呢？吼，啊，毋是啊，佫嘛有宵夜呢。都，咱较早要农业是爱带着规堆诶装备啊，吼，穿食诶啦，带帐篷啦，怎啊免啊？你怎啊脚皮上挂一个，吼，啊，就通好落去安尼。所以讲，真适合哦，大家哦来这个农业区农业呢。啊，佫来了伊个隔壁，就是咱的暖冬峡谷。你啊，伫遐哦，行李放咧，啊，佫来遐山爬爬、行行，转来哦，再来休困安尼，这是真适合这个点安尼。啊，佫来了咱大青农场。大金农场，伊是咧咱这个暖冬的产业道路去去，啊，对于这个半路啊，也一条出家路去。啊，伊的步道内，伊的园区内底吼有生态池，吼，佮伊的农场步道，啊，佮内底有哦，有一挂一个咱那个。特有的那个中二木，吼啊，各类板根什么，碳类植物什么拢有，吼啊，台湾蓝雀都阮遐是统计啦，当规整个规个全是台湾蓝雀，等我看安尼。啊，透早起来哦，哦，也蝴蝶啊，野啊啥，比起济。啊，这王国维老师哦，伊进前伊嘛对这大金鱼一窍不通的啦，伊是伫探矿做职员。哦，啊，碳矿收起了后，啊，想讲，啊，就失业啊咧，啊，就回来，伊本来住，做回来即故乡，吼，伊家己即田，哦，啊来全去收集一寡了册来研究，研究讲，哦，即个大青要安怎种，哦，啊要安怎染，哦，啊来迄落安尼，来教。啊！伊个咱个大青哦，是用个布啊，先来浸淡嘛呢。啊，用个净磷啦，哦，三叶啊啦，啊一堆啦，
还是咱的铜币安尼来拔起来，啊做成各样的各种的花样，啊来先来浸淡，啊再放落这大青这个青了落浸三分钟，啊再提起来可以氧化呢，然后再来放迄个醋桶内底浸浸，迄伊这湿地吼会当来固定安尼，啊最后就是点个清水吼。啊，即个就话六六个，啊，就提起来，啊，就变成咱很有创意的样子，啊，就呈现出来啊。啊，最后就是讲，咱这个淡南古道，淡南古道的历史哦，会当追溯到那个民主有烈山的时期啊，啊，暖冬就到。国家追究到咱乾隆35年，汉人进入咱暖暖，并且一代来开垦，啊，伊制作咱的种稻啦，种植大青为业，啊，咱暖冬古道成为这个苏温的商道，咧清朝嘉庆12年，啊，平定海盗之乱的时阵。真重要一条军事道路，啊，对咱暖暖、甲作文寮、甲上溪，吼，啊，成为这淡南古道啊，暖暖、暖冬古道安尼，啊嘛，号做称作十分的古道。啊，这条古道要征收的时阵哦，伊拢真来保留伫这个古朴这个原貌，伊拢无用水泥的部分安尼。沿途拢设有这个恁拟定的路标，昆虫甲植物这个介绍牌。啊，树那真暗啦，啊，你行咧路的哦，拢袂去晒到日头，啊，环境哦十分的幽静甲朴实。啊，半路中哦，嘛当会看到咱以前的咧石头厝啦，啊。以及用三叠石板夹起来一间土地公庙安尼，哦，一足古老的形式安尼，见证咱十分古道这个悠久的历史啊。啊，行到同观点，哦，五云山这个山这个林线，哦，有一座200多年的土地公庙，哦，叫鸟头福德宫。啊，嘛是咱这个古道的终点，的终点、终点吼。啊，过来就是会当接落去，甲咱这个五云山的古道，佮行在路行落去往十分了的方面，吼，行才2公里，啊来到这个台湾这个矿业博物馆遐，啊，佮对边对十分了这老街才出来，啊，坐火车。来都等来安尼，哇！所以可以看到，我们暖冬里真的是好多丰富的景点。刚刚除了有老寮坑啊，还有我们的拉波波村，还有我们的大金农场，还有这个刚刚说到的最后的淡蓝古道，真的非常适合大家哦，在疫情过后好好的去游一游、玩一玩哦。我们要最后的几分钟时间，我们要请秘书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区公所就是我们的土地公，就可以解决我们很多事情。那平常。最碰到民众最常反映的事情有哪些？有最需要协求帮助的？其实现在疫情期间我们所有的民众大概迫切想要知道，大概就是有关所谓的防疫补助的部分。那刚刚简单跟各位说明介绍的只有两种，其实防疫补助的部分它总共包含18项，那每个单位事业主管机关都不一样。那简单的说明一下，包括孩童家庭防疫补贴。小朋友只要国小以下的，包括新生儿、婴幼儿，那国中、高中、大专前3年都是属于身心障碍的学生，你都可以补助10000块。哦，这个部分是跟每个家庭都切身利益息息相关的。那这个部分是透过行政院的家庭儿童防疫补贴网，或者是说直接到 ATM 去申请。ATM 的部分是只有台新银行、中国信托银行还有国泰世华银行，现在只有这3家，但是以后可能会慢慢再扩大。好，这个也是跟大家有比较切身利害关系的。那另外有关于劳工的部分也很多，像
充电再出发的一个训练计划，也就是说你本身现在实施无薪假，那你可以去上课充电。那甚至于说现在有安心计划，安心上工计划，像我们区公所现在就有雇用了20几位安心上工的，好，这个部分都是实施无薪假，没有办法去其他地方工作，但是可以借由这个计划到临时性的一些地方来上工，然后增加一些工作的收入。那另外包括渔民也有补贴，包括计程车司机也可以跟接底站来提出一些申请跟补贴。那其他工业区的一些租金的补助，甚至于说我们天然气瓦斯这部分都有降价，好，这个部分都有降价，所以相关的种类非常的多。那如果民众所想要知道的话，可以透过网站或者说跟我们区公所洽询。有很多虽然说不是我们区公所的业务啦，但是我们会尽量提供给各位一些协助跟解决。那另外除此以外，有一些便民措施，这部分大概也应该会跟大家利益比较重大的，借这个机会先简单说明一下。像育儿津贴的部分，大家都知道育儿津贴0岁到2岁，2岁到4岁每个儿童补助2500，那第三名子女可以补助3500。那可以跟各位报告，这部分中央有在研议准备要扩大，所谓的扩大就是会把补助的额度提高，因为疫情的关系还没有定案，如果有的话会尽快跟大家报告。那另外第二个所谓的便利富裕措施，我们基隆市在104年有实施老人假牙的补助，那以往半口的部分是补助20000块，那全口的部分是补助40000块，从今年开始它补助额度也提高，半口的部分是从20000块提高到22000元，那全口的部分是从40000块提高到44000元，好，这部分也算是不无小补了。那另外还有一个包括身心障碍者所谓一个特约厂商代偿垫付机制，我们一般身心障碍者他买辅具的话，经济压力本来就很大，那你比如说你去买一个40000块的辅具，可能以往要40000块去买，但现在不用，现在你本身只要自付补助的额度，比如说你补助是20000块，你本身只要20000块就可以去买辅具了，这辅具你就可以拿到。那另外20000块怎么办呢？另外20000块就由这个厂商直接跟市政府来清款，所以等于是让我们身心障碍者有很大很大的便利。那这个部分在108年实施开始，基隆已经有108家的特约厂商，那目前还在持续慢慢的增加当中。好，这个部分也是对我们身心障碍者是一大福音了。那另外除了这个以外，我们区公所现在工作的重点的部分，我们蔡区长到了暖暖服务以后，他有一些创新的做法。那本来市政府是一个所谓的政策制定者，那我们区公所是属于政策执行者，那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很多的相关的作业都会请我们民众来参与。那刚刚跟各位报告的很多，暖暖既然有这么多的特色，有这么多的地景跟所谓的美食，那我们欢迎所有的朋友到我们暖暖来旅游。我们相关旅游的路线在我们区公所的网站里面都有登录，欢迎各位来查询。那基埔公路通车了以后，交通便利，那我们暖暖的房价也在同步的增长。调查以后，前年跟去年我们人口数也在慢慢的增加，所以暖暖是一个蛮适合亲子宜居的一个城市的，所以我们借这个机会邀请所有的好朋友到我们暖暖来参观跟指导，谢谢。今天谢谢三位来宾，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一氧化碳中结者诺和奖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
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